做你一辈子的空调，冬天供暖，夏天送凉。你听到觉得很开心，可回头一想，又感觉哪里不对。想了半天才发现，原来是电费用不起，哈哈。空调凭借着冬暖夏凉的超强能力，已经成为了居家必备的神器。特别是在最近几年的夏天，全国高温地图直接红成了一片，想不开空调那已经不可能了。但一开空调，看见快速增加的电费，瞬间就觉得不香了。不过今年的空调价格倒是真香，1000家就能入手新1级能效的空调，换是去年，那真是想都不敢想。而且各大品牌空调一个比一个厉害，都说自己家的空调拥有省电黑科技，用起来更是超级省电，就是参数嘛，让人看得脑壳疼。对于咱们普通打工人，只想问一句：空调到底怎么选才是真省电？是不是越贵的空调越省电呢 ？EPF 值高就一定省电吗？别急，大锤作为一个已经拆解加实测过不下几十款空调的家电博主，在本期视频我将会用大白话帮你搞清楚这些问题。如果只想看具体省电型号推荐，也可以直接移步到省电空调推荐部分，在这里有全网热门的23款省电神机大横屏对比，手把手带你避坑，让你实现真正的空调自由。声明：本期视频无任何品牌倾向，纯绿色，大家可以放心使用。这里也希望屏幕前的你给一个一键3连支持一下，这也是我继续创作下去的动力。感谢。省电空调怎么选？首先定匹数，大家在选空调的时候，第一步就要搞清楚我们到底该买多大的空调。很多人觉得1匹和1.5匹只是制冷量不同而已，其实里面配置和性能参数差别可大着呢。不同匹数对应不同的制冷量。简单来说，1匹约等于2600瓦的制冷量，1.5匹约等于3500瓦的制冷量，3匹约等于7200瓦的制冷量。所以匹数越大，制冷能力越强，降温也更快。现在网上有很多按照房间面积来估算空调匹数的建议，但如果你真的按照这个标准选，100%会被套。这里给大家的第一个建议是，卧室只要面积超过10平方，能上1.5匹就别选1匹；客厅空调能上3匹就别选2匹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现在的新1级能效肯定都是变频空调，当室内温度达到设定值以后，空调会自动的进入低功率模式。所以1.5匹的空调不仅制冷更快，使用起来一样很省电。另外再说一下，1.5匹和1匹之间的价格差不了多少，但配置其实相差挺大的。比如很多型号1.5匹还是双排铜管冷凝器，而1匹就直接换成了单排，换热面积直接少了一半，压缩机排量也是直接缩水。特别是室内面积大、温度高的情况下，短时间很难把温度降下来，满负荷运转反而更费电。客厅空调的选择也是一样，毕竟3匹的制冷量更大，降温也会更快，温度一到就能够低频的运行，省电又安心。而2匹空调在大空间里效果差，而且还会更费电。看配置，在确定好自己需要的匹数后，下一步需要关注的就是堆料，而堆料里面主要看室外机的冷凝器和节流装置，以及室内机的蒸发器。冷凝器是由一排排的铜管组成，咱们选择的时候主要看铜管的排数、管径以及长度，其中排数对散热面积的影响最大，管径和长度也有影响，但相对会小一些。所以在挑选时，建议大家优先考虑双排铜管，其次是1.6排。如果不是很在乎这些，那你选单排也行，毕竟最终还是你自己用。另外，冷凝器的管径有7毫米和5毫米2种。不用说，7毫米的散热面积自然比5毫米更大，效果也会更好。节流装置是用来调节冷媒流速的，一般有电子膨胀阀和毛细管2种，其中毛细管是固定管径，也就是冷媒流速是无法调节的，所以在控温精准度上较差，而且更耗电。而电子膨胀阀是通过里面的步进电机调节阀口宽度，在不同情况下可以精准控制冷媒流速，效果自然比毛细管更好，但成本比毛细管要高出100多。无论从省电效果还是舒适性来看，都建议大家优先选择电子膨胀阀。室内机蒸发器的结构和冷凝器差不多，也是由一排排的铜管组成，铜管数量越多，管径越粗，冷媒交换速度就越快，制冷制热效果和省电性能也会更好。像压缩机、电控程序、电机等配置对省电性能也有一定的影响，但相对较小。比如1.5匹挂机空调的蒸发器铜管
讲多了反而会让大家选的时候越挑越迷茫。这里我们就不再逐一赘述，这里重点说一下啊，上面的这些堆料最终都会体现在 APF 值、制冷制热量以及对应的额定功率等参数上面。不过这里面的水分非常多，比如最直观的 APF 值，它反映的是空调在全年制冷和制热情况下的能效值，所以相同匹数的空调 APF 值越高，代表能效等级就越高。可能有细心的小伙伴就会发现，那我家冬天不用空调取暖呢，那 APF 值高的是不是不一定省电呢？制冷和制热时的省电效果又该怎么看呢？这里大家还得看一看额定制冷量、制热量以及对应的制冷功率两个参数除一下，再对比会更加直观。具体我也会在后面的对比横屏中具体说一说。看功能，选省电空调还得看功能，咱们重点来说一说省电模式以及 APP 的智能控制这两点。现在的省电空调基本上都支持省电模式，但是大部分都是通过调高温度或者是降低风速来实现的。这样一来，在高温天气下根本没啥用，后半夜还是会被热醒。不过市面上也有少数空调的省电模式还不错，比如美的全新的 IECO 模式，就是通过高性能压缩机搭配专利金奖的电控算法来实现的。哪怕是在高温天气下开启，也能够保证舒适的温度以及不错的省电效果。APP 智能控制在省电中主要是辅助作用，有些空调还会根据我们平时的使用习惯来提醒是否出门忘记关空调。有些空调还支持电量统计功能，全方位帮助我们节省电费。避坑提醒，说完了省电配置，下面再给大家简单说一说空调里面的几个大坑，每一个都是我自己无法接受的。首先是高温制冷。前面我们讲过，在制冷时，室外机主要是散热，特别是安装在顶楼、西晒或者是散热不好的监狱机位里面，里面的热量无法正常排出，就容易触发空调的保护机制，导致降频运行，甚至直接关机。对于这一点，建议大家优先考虑支持60摄氏度高温制冷，而不是60摄氏度高温不停机的空调。不停机仅仅是风扇在转，其实已经不制冷了。同理，如果是冬天制热，可以考虑支持-30摄氏度以下低温制热的高性能空调。再来说一说空调异味的问题，这也是这2年大家反馈比较多的问题，主要是指空调在制冷模式下开到26摄氏度，或者是某一特定温度时，会出现一股非常难闻的味道。这个问题除了空调室内机里面太脏以外，主要是空调内机翅片的亲水铝箔涂层工艺存在问题。解决的办法只有再降低1到2摄氏度，或者是更换室内机的散热翅片。所以建议大家在选购空调的时候，一定要多看看，比如美的、海尔等品牌在这方面就非常好。还有空调直吹的问题，这个功能在很多挂机空调中已经是标配了，主要是通过控制导风板的方向，让冷风向上吹，再缓慢落下，以及通过导风板上的细密小孔，让冷风变柔，防止冷风直吹人体导致的空调病。如果你也对冷风直吹敏感，建议优先考虑防直吹机型。最后再来说一说安装和售后问题。现在大部分的空调安装以及售后都是同一批人在做，我甚至看到过有的师傅随身带了几件马甲。所以安装售后除了师傅的个人专业度以外，最核心的还是团队规模以及体系化的管理，这样才能够保证在全国各地都能够做到快速响应，出了问题也能够及时的解决。省电空调推荐，接下来的省电空调推荐就是本期的视频重点。这里面我会根据上面省电空调的选购技巧，根据不同匹数和价位给大家做一个全面的梳理。1.5匹挂机，在1.5匹挂机里面可以看到，国补后的力度其实是非常大的，1500元左右就可以入手新一级的能效空调，而且可选性还不少。在1500元左右，主要以单排铜管冷凝器为主，不过也有像 TCL 真省电 Pro 这样搭载了双排铜管冷凝器的机型。尽管管径为5毫米，但52根铜管的整体性能还不错。5.60的 APF 值足以说明一切。更关键的是，它还支持66摄氏度高温不停机以及10年包修政策。预算在1500元左右，而且看重省电性能以及性价比的小伙伴可以考虑。如果预算可以再提升160块，就可以看看华凌的神机2代。这款空调搭载了大双排铜管冷凝器， APF 值更是直接达到了5.76，而且在制冷制热的省电效果以及循环风量上都有了明显的提升。智能方面还增加了忘关机提醒。选这款空调从各方面来说，绝对可以赚回票钱。如果你的预算再多个100块，还可以看一看 Leader 超省电 Max，
这款空调的堆料也相当不错 ，APF 值方面与神机2代旗鼓相当，循环风量还要更大一点。作为海尔旗下年轻化品牌，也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小米聚省电 Pro 在堆料上也还不错 ，APF 值也达到了5.65，而且还支持66摄氏度的高温不停机。不过它的一体成型机身后期清洗、维修都有点不太方便，而且这个价位还采用的是第1代小导风版。只支持上下扫风，1999元的价格，品牌溢价成分较高，因此我不是太推荐。当然，如果你是小米全家桶用户，也可以考虑。在国补后2000元以上的1.5匹挂机，主要以这几个大品牌以及型号为主。这个价位段可以选到省电性能更好的产品。当然，这里也有例外，比如格力的云锦3代以及 AI 节能王子 Pro。2500元到3000加的价位，还是用着1.6排的冷凝器 ，APF 值也只有5.3左右，性价比并不是太突出。买空调只选格力的朋友也可以考虑这2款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看剩下的4款。先来说一说美的酷省电 Ultra， 美的这款空调的 APF 值为5.8，搭载的是双排通关冷凝器。并且全系标配了电子膨胀阀，整体配置也是比较不错的。而且它还搭载 AI 酷省芯片，计算速度提升。通过 AI 酷省电算法，可以更快速地算出最优的省电方案，做到了至高46%的省电率。内机配置上，它采用了4电机4维控风，支持上下左右4项扫风。770立方米每小时的循环风量，搭配了655毫米的风轮，让房间降温更快。华凌神机2代 Pro 价位和酷省电 Pro 差不多，不过在省电、循环风量以及高温制冷性能方面都有着比较大的提升。内机采用了双层的大导风板，支持上下左右4项扫风，循环风量升级到了800立方米每小时，可以让房间降温更快速。而且它支持0.5摄氏度的控温以及100档无极控风，让用户可以有更精准的控温调节。面板上还升级了月牙微笑呼吸灯，可以根据模式的变化呈现出不同的表情动效。如果所在地区夏季温度较高，或者是室外机位散热性不太好，个人更倾向于推荐这一款。再来说一说海尔净省电 Plus， 它搭载的是海力 10.6cc 的大排量压缩机，采用了8级12槽的设计，比普通压缩机的效率提升了15%，相对来说更省电。它搭载了双排冷凝器加电子膨胀阀的配置，6.12的超高 APF 值远超国标新一级能效5.0的标准。此外，它还搭载了海尔专利的良心桥科技，支持70摄氏度的高温制冷，不管怎么用都省电。自从去年 TCL 借助真省电系列在省电空调中破局后，今年又推出了 TCL 真省电 Max 等新款的省电空调。这款空调相较于前面的 TCL 真省电 Pro， 主要是对室内机的蒸发器做了升级，通过44根铜管在相同时间内可以带走更多的热量，制冷制热速度更快。6.20的超高 APF 值也是目前的新标杆，而且它还支持高温制冷、防直吹、智能控制，10年包修的售后政策，后期使用起来也没有后顾之忧。更关键的是，国补后2000出头的价格是真香，3匹贵机推荐。我们先来看一看4000以内的4款机型，其中华凌就占据了3款。华凌超省电 Max 是以前的 N8HB1A， 这款空调搭载了双排通关冷凝器以及电子膨胀阀 ，APF 值达到了4.42，远超新一级能效4.2的标准，而且循环风量、高温制冷、一键防直吹、智能控制等功能也都支持。3100元的价格比很多挂机还便宜，预算有限的朋友可以闭眼冲这一款。华凌超省电 Pro 是 N8HA1 的第3代产品，这款空调在内机配置上有所提升，对应的 APF 值、循环风量的性能也会更好一些。而且3500元的价格，性价比也非常高。小米聚省电这款空调价格也比较便宜，不过最大制热量只有8300瓦，1200立方米的循环风量也比较弱，而且没有高温制冷功能。不过比起其他型号多了 AI 语音，可以唤醒小爱同学进行操作，使用起来也比较方便。华凌神机2代绝对是这个价位里面最亮眼的那一款，5.10的 APF 值远超新一级能效4.2的标准，甚至还超过了1.5匹挂机的标准。整体的省电性能非常不错。另外，它拥有1800立方米每小时的循环风量，支持120度广角送风，风量更大，送风距离更远，制冷制热速度也会更快。而且它还支持68摄氏度高温制冷功能，后期使用起来也更省心。在4000到5000元这个价位段的3款机型里面，海尔净省电 Plus 的性能不错，其中5.2的 APF 值是目前省电贵机空调中属于第1梯队水平。
节能效果相当出色。而且它还拥有了160毫米宽的超大出风口，可以带来更强的送风能力，制冷速度更快，体感更舒适。还支持70摄氏度高温环境下稳定制冷，即使是在阳光暴晒、温度极高的环境中，也能够保证稳定运行，非常适合对性价比以及实用性都有要求的用户。再来看一看5000元以上的3款空调，其中格力云翼2代的表现中规中矩，没有特别突出的优点，也没有致命的缺陷。不过它的循环风量仅为1210立方米每小时，在强劲送风方面略显不足。更需要注意的是，它不支持高温制冷，一旦遇到酷热天气，很容易因为过热保护而自动关机。如果你家的空调外机位置经常受到太阳直射，或者是周围环境散热条件不佳，那么这款空调可能不是最佳选择。美的酷省电 Ultra 绝对是一款不容错过的省电空调，它不仅拥有高达5.16的 APF 值，制冷制热时的省电性能都非常突出，而且它还拥有1700立方米每小时的超大循环风量，15米超远距离送风，以及150度广角送风功能，哪怕是 L 型的大客厅也能够轻松覆盖，确保每一个角落都能感受到清凉或者是温暖。对于想要入手省电贵机的朋友来讲，如果预算比较充足，这款美的酷省电 Ultra 绝对是不错的选择。美的全面风是风尊系列的2代产品，它主打舒适健康，不过在省电方面的表现也非常不错，所以放到这里一起推荐给大家。这款空调室内机里面采用了23层仿生格栅设计，通过3层柔化科技分散气流，让硬风变成柔风，吹出来的风更舒适。还能通过制冷天幕风以及制热地毯风的方式避免直吹。它的风口宽度增加到了270毫米，风口面积增加至3550平方厘米，循环风量也提高了1800立方米每小时，可以实现快速降温，而且全屋温差波动小于等于1摄氏度，舒适度比其他几款更加出色。APF 值也高达4.7，特别适合预算比较充足、追求舒适省电的朋友入手。总结。看完这期视频，相信大家已经 get 到选空调的核心技巧。空调不是越贵就越省电 ，APF 值也不是越高就一定越香，关键还是要先选对匹数，再结合自己的预算，才能够精准下手，不踩坑。千万别被天花乱坠的宣传给忽悠了，理性种草，你也能够轻松拿下心仪的机型。最后也提醒一下大家，最近高温预警频频上线。出门记得防晒防暑，居家也要注意通风降温，该开空调就开，别心疼那点电费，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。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那么别忘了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3连走一波。我们下期再见。